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木艺手工。今天我突发奇想，想试试用胶水和假水胶做泥。首先倒入西班牙闪光胶，价格挺便宜的，就是泰兰几了。反人类设计。加入假水胶，这也太好看了。混合过程超级仙气。最后少量多次加入成型水。成型后弹弹滑滑的，手感类似于水弹，但有点粘桌子。戳起来没什么声音，只能拉布和打泡泡。拜拜。